来，这了。今天来算什么的？哦，链条译音的哦。啊，谁介绍来？哈，万金呐！啊，我通常都不太会说同业的坏话，那都同意的。啊，就是如果去那边你就当做去修肝啊，做运动啊呢，这样就好了。啊，像我这个专门在解决译音的，这个找我就对了，全台湾就我一个。来，我们点支香。哦，这个香不是一般的香哦，想着你前女友的前男友的脸，有没有想到？看着马，你去年跟他分手的时候走马运，对不对？那叫小马。啊，分手的时候你是不是扁他了？马加扁就是骗嘛，他骗了你什么？啊，骗财骗色啊，这正常的啦，大家都是这样的啦。啊，像我们来先，我们一个问题就是100块啦，这个全台湾就有这样收费最便宜，所以很多人都说我这个是做功德，帮人家找出电动车的译音，随便你问，方便你投钱，这个放你前面，这个相点。刚刚讲到哪里？刚刚讲到我们要算电动车为什么有译音啊？来，来，100亿米300元，给它下去。太大把了，你筹100块而已，你一把盐抓那么大，3把小把，对。再来，1把玉米4把盐，小把的。这个叫做一生一世，电动车的译音就是跟着你这台车一生一世啦。被我弄一弄不会变得不三不四，会变得寂静无声啊。来，这个是21世纪的三昧真红，简单快速，费用低廉。来，起火。九天玄女法力无边，九天玄女法力无边。子丑寅卯辰巳午未申酉戌亥，太极生两仪，两仪生四象，四象生八卦，八卦给你花花花。800英尺，800英尺，700英尺今天降的比较慢。500英尺，还在。300英尺，降到安南区安和路一段158号，收到。降到
还没爆，还没降肉，等一下，他在穿衣服，离远一点。降价的过程当中要离远一点。哦，来了，降肉，降肉，降肉！降得太快，有的时候也是一种困扰。对我们这些神族人员来说，这个真的是不行。哦，喂，好难吃哦！九天玄女大人，我没有对你不敬的艺术。这个忘记加奶油了。我感应一下。今天来算电动车异音，电动车异音跟你一生一世啦。啊，你不想要有那么大声你就改皮带，改皮带。你就改这支啦 ，LNG 皮带。搭配什么？我搭配三太子来跟你讲。来，三太子。三太子都弄什么？三太子脚踩风火轮啊，风火轮用哪一种？用吉普罗这个啦。给你看风火轮。香油钱不够，我没办法买啊，忘记跟你讲了。来，过来，来，大张的啦，大概拢100，我是当时开当买冷气改批大啦。对啦，对啦，有夭寿，还有人用10块，倒一个不输贵啊！那个九天玄女的好伙伴三太子啦，脚踏风火轮，吉普的风火轮 ，LNG 皮带装上去就不会有异音啦。你还有问题？你还讲啥？乱运数、流年运数，刚刚讲到去年就一个马字嘛，今年是什么？你今年我刚刚算出来，今年走口运，口运是什么？有的时候人生简单才是福啦，不追求多的东西，要少的东西口加少等于什么？吵。你电动车就是很吵，电动车很吵，就是皮带车就是要改链条。电动车很吵，就把链条改成皮带。皮带共鸣音听不习惯，觉得很吵，就改回链条。链条有声音要怎么办？算一下。GoPlus 链条保养券，来这张给你啦。500到1000公里要洗链条，才不会吵。不要想说今年这个少，就不去洗，吵就要洗。来，今年要解决电动车很吵，要找什么？要来 GoPlus 找那个三太子的那个风火轮，吉普的风火轮，搭配 LNG 皮带，彻底给你解决电动车的链条异音。来，差点风火轮就坏了，差点没放好掉下去。来，香油钱，今天报的有点多。香油钱，好，香油钱，还有什么要问的？好，感谢九天玄女之天女散花。
啊！哦。